欢迎来到我的厨房，我是毛毛。今天我要分享一个经典美味的食谱——核桃包。这块柔软的红糖埋头里面包裹着香脆可口的核桃馅，即使蒸完之后也不会失去核桃馅脆脆的口感。更重要的是，制作这个美食的过程非常的有趣，让人充满了成就感。外层红糖包用到的红糖可以用普通红糖，我喜欢冲绳黑糖拽，味道浓郁，但是特别的硬。我的办法是用刀切个印子，然后用手掰开即可，这样一小块50克左右。少量的话可以用刀切成碎片。准备好包子面团的材料，首先准备黑糖水。先来准备黑糖水，25到35克的黑糖，加入到75克的热水中，搅拌静置到糖溶解，过滤掉一些没有溶解的颗粒。温度降到35度以下的时候，加入可可粉，激发干酵母，稍微搅拌均匀。加入中筋面粉150克，用搅拌棒由中心向外慢慢的搅拌成棉絮状。然后加入3克的色拉油，不加也没有关系，它可以增加包子的色泽。用手揉成团。核桃包我建议2次发酵，这样埋头部分更加的松软，和里面脆脆的核桃馅相得益彰。第一次发酵前的揉面不用揉到非常光滑，我一般是将面团边缘向内揉，揉一圈，360度涮一遍，揉2遍，然后边揉边搓长的揉面方式揉2遍。这种揉面方式重用面积小，可以把面揉透。我比较喜欢将揉面的程度定量化，比如用机器揉，用几档几分钟；手揉的话，就是向中心揉2遍，揉长折叠2遍，最后再向中心揉1遍，收成圆形，不用很光滑。这样大致光滑就可以盖上保鲜膜，开始第一次发酵了。发酵可以在室温，室温如果太低，可以在烤箱、微波炉等等，28度到30度最佳。一发的时候，我们来做里面的核桃馅。首先用80克的烤熟的核桃切碎，我用的是碧根果，味道也很赞。55克的白巧克力，加入15克的牛奶，搅拌均匀。微波炉先转15秒，拿出来搅拌按压。白巧克力做核桃包比黄油炼乳好吃又快捷。最后再取微波5秒钟左右，到看不见巧克力颗粒变得细腻顺滑就可以了。没有微波炉的，可以在热水浴中将巧克力融化。加入切碎的核桃颗粒，搅拌均匀。我尝试了其他用黄油炼乳面粉等做的核桃馅的做法，成品的内馅都没有这么脆，所以很推荐这个做法。放入速冻30分钟以上，冻完的核桃馅硬度增加，便可以用手抓取、称取分割成15克一个的内馅，一共可以做8个。搓圆之后放在冷冻或者冷藏室保存，包的时候再拿出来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完成第一次发酵后的面团，28度1小时的发酵之后，体积2倍大，内部组织充满了气孔。放到揉面垫上稍微揉制，就把面团搓长分割。核桃包因为需要造型，所以一发后的排气速度要快。稍微搓长的面团先分成8份，想要大小完全一致的，单个面团过一下秤。每个32克左右，分割的剂子按扁，用擀面杖进行排气，改长对折，再改长再对折，重复4到5次就足够了。最后叠成的小方块，四周向内收圆，收成一个小剂子。这个排气方法也适用于平时做馒头、做包子的时候。
所有的馒头胚子滚圆之后，盖好防盖，取出速冻的核桃内馅，从刚才第一个滚圆的剂子开始压扁，光滑面朝下，从边缘往中心改一下，转30度再改一下，改成中心厚边缘薄的面胚，或者你也可以直接改薄，影响也不大，放上馅料收圆。些都包裹好馅料之后，再一起做核桃的造型。包好之后就是好玩的部分啦，夹出核桃的造型，用刮板或者刀背中心按出印记，取一个面点夹子，或者将2个叉子绑在一起也可以凑合用，沿着缝隙夹出核桃夹缝的造型，然后从一个拜球开始夹出核桃的纹路。两边都夹好之后，看看哪里花纹不明显的，可以再去夹几下。我发现其实稍微多夹几下，可以在表面制造出更多的孔洞，造型更加的逼真。像这个放了一会儿，有点不立体了，可以快速的夹几下，补救一下。动作尽量快一点，防止做到最后一个的时候，第一个已经开始发酵了。所以说造型的时候动作快的，完成之后在室温2发15分钟再去蒸制，动作慢的直接就可以造型完就可以直接蒸了。我这次室温放置也就是2发了15分钟，开水上锅12分钟即可，关火后记得焖至几分钟再开盖。热气腾腾好看又好吃的核桃包就出炉啦，让你的味蕾沉醉在柔软好吃的黑糖埋头中，外皮轻轻咬开，露出里面的核桃，你会发现这个核桃馅并没有变得油腻或者软塌，因为它被巧克力包裹着，巧克力起到了防水的作用，让核桃保持着脆脆的口感，软中带着脆脆的质感，让你的味蕾无法抵挡。这款包子不仅口味独特，造型也与众不同，是绝对值得尝试的美食。我甚至在第2天又做了一批，多加入了一点点可可粉，让颜色更加的深邃。赶紧试试吧！如果您有任何疑问，请给我留言。如果喜欢我的分享，请点赞并关注我哦。我们下次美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